过来了。奶奶，我们来喝喜酒啦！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好好好。本来就是嘛，都是一个村的，自己走过来不就好了？偏偏要舍近求远，跑回娘家去，让我爸特意接他，折腾。这是规矩，你小孩懂什么呀？待会儿你妈要来了，可得懂礼貌，记着啦。我妈？我妈死了快1年了。哎呦，呸！这童言无忌的，你是想气死奶奶啊？奶奶，你怎么出来了呀？待会儿啊，那边人来了以后啊，就把这鞭炮给奶奶点上，赶紧拿着，来，拿上。大今儿喜啊，你俩就又有妈了。奶奶，我喜欢马娟妈妈，她平时就对我很好。后妈还没进门呢，就把亲妈给忘了。王卓，轮不到你教训我，你只不过比我早出生几分钟而已。叫你哥那是让着你。奶奶，他们好像来了。快去把鞭炮点上，拿着。奶奶，我扶你进屋吧，这外面人多，一会儿撞着你。好，先进去吧。王卓和王迅他爸，这娶的原来是王丽他妈。哎，你说咱们捉弄一下王卓怎么样？怎么捉弄？怎么捉弄啊？这样，我跟你说，我糊涂了。不用了，我还是自己走吧。那怎么行？刘飞的。来，冬梅啊，阿娟来了，你的遗愿呐，妈给你完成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可以安息了。咱们老王家呀，又有希望了。卓儿，刘浩然，卓儿，你赶紧住口！卓儿，你再说一遍，你给我回来！你有事儿啊？王志新，你好样的呀！啊，要不是今儿这吹吹打打的，炮仗喇叭的，我还不知道今儿是你结婚呢。王志新，今儿你休想结婚！你要是敢结的话，连我去公安局，我告你强奸！芙蓉，讲话别那么难听啊！那次我喝多了，你非要拉我去你家，至于后来发生的事，我什么也不记得了。哎呀，卓，你干嘛打我？打你怎么了？谁是你娶的女人呢？谁啊？我就是王志新他娶的女人。你应该是镇上的钟芙蓉吧？按照法律来说，我现在已经跟王志新领了结婚证，我们2个人就是合法的夫妻。你如果客气一点的话呢，你到我们家喝酒喝茶，我欢迎；要是你觉得不稀罕的话，请你立马走人。我以为什么如花似玉、天仙下凡呢，原来是个黄脸婆。我是没有你年轻，也没有你有姿色。
但是我有这个，看清楚了吗？这是政府发的结婚证书，我们俩就是合法的夫妻。有什么好生气的？结婚证而已嘛。我跟王志新早就已经是事实上的夫妻了。我要是想领证，我早就领了，还轮得上你吗？不管你们以前做过什么事情，那都是过去的事。但是我相信，王志新他跟我结婚以后，就再也不会犯那种糊涂的事。对，阿娟说的对。今天有我这个老不死的在，谁也别想挡着我的儿媳妇儿进我们王家的门。王志新，还不背着你媳妇儿进门？妈，咱别理他，咱进屋吧。你这个泼妇，还不给我滚！走啊！走啊！快走！快走啊！哎呀！走了，走了，走！快走！阿娟，阿娟，芙蓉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你怎么又来了你？你还好意思问我啊？怎么着？现在娶了老婆，把咱俩约会的暗号都给忘了是吧？你现在晚上可风流快活，老娘呢？老娘独守空房。你到底想要怎样啊？我想怎样？我那天大白天在你们家门口受的那些气，你非但不帮我，还说什么来着？说我逼你跟我好的。王志新，看来你现在是有了靠山以后，就不把老娘当回事了是吧？是，阿娟没有你年轻漂亮，可是她勤劳，她孝顺，她还培养出了咱们村第一个大学生。是，她肯嫁给我王志新啊，是我的福气。哎，芙蓉啊，我求求你放过我吧，比我好的男人多的是，你还是找个好人嫁了吧。王志新，你平时说话是笨嘴笨舌的，今儿是怎么了？说的这么顺溜，是那个婆娘教你的吧？不是，这是我的心里话。结婚当天你就到家里来闹，阿娟她受了那么大的委屈，她都没生气，这么好的媳妇儿，我能不珍惜？她受委屈，她受委屈，我没受委屈啊。芙蓉，你还是走吧，我们以后不要再见面了。阿娟，你说的话我都已经听到了，我没有嫁错人，你回去吧。王志新，你敢？回去！你要是被抓进了公安局的话，我就天天去给你送饭。回去！王志新，你混蛋！你想怎样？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的吧？你说你是住在镇上的，这深更半夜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我要是大喊一声的话，这村子里所有的人都会把你当贼抓的。抓贼？哼！
刚才我男人说的话，你应该听清楚了吧？你要是再纠缠不清的话，就算是我同意了，只怕我的孩子们也不会答应的。孩子们，都出来吧！怎么着，还想谋财害命不成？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敢勾引我爸！上次我放过你，现在还敢来！你要是不走，小心我刀子不长眼睛！好，你们有种，你们给我等着，等着！哼！妈，您怎么知道我们在后面啊？妈怎么会闻不到你们的味道呢？哥，你刚才表现的真勇敢。周儿，妈刚才啊，你别自作多